版《西游记》，八七版《红楼梦》，九四版《三国演义》，九八版《水浒传》，每个寒暑假偶尔还会在电视上重播，勾起那些年的光影记忆。一笑倾国，再笑倾城，在剧版的四大名著里，有着为数众多的美女形象。在那个没有 PS 的年代，女演员们靠着纯天然的美貌，成功塑造了一个个经典的角色，成为那个年代荧屏上最美的一道风景线。岁月如梭，偷走了时间，也偷走了美貌。曾经美丽的她们，如今还好吗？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玉兔精李玲玉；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女儿国国王朱琳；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观音左大芬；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高小姐魏惠丽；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白骨精杨春霞；八六版《西游记》，天竺王后于红；八七版《红楼梦》，晴雯安雯；八七版《红楼梦》，王熙凤邓婕；八七版《红楼梦》，贾探春东方文英；九四版《三国演义》，貂蝉陈红；九四版《三国演义》，孙尚香赵月；九四版《三国演义》，甘夫人许娣；九八版《水浒传》，林娘子王金华；九八版《水浒传》，金翠莲于月仙；九八版《水浒传》，潘巧云牛莉。